很久以前，我与金蝉子还是同门，他是个认真的人，看不得灵山从来祥光瑞霭，山下却遭着苦困天灾。他说凡诸众生皆有慧根，何以只有你我高高在上，其他人就只配磕头烧香？我说因为他们不如你我。后来他犯了大错，重入轮回，又收了几个徒弟，可结果如何？徒弟死的死，逃的逃，连他自己也躲了起来。要我说，这些去取经的都是废物，信什么狗屁如来，不如我自己来。Yes!
也被那老贼抓到了，这大豹比以前邪门多了，竟养出了此等厉害妖物。估摸老贼借了大师兄的道行，把这破袋子又缝补了一番。李世上，先杀出去再说。 定能成佛。
死在他人手上，我黄梅只
为自己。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的后天袋儿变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大肚皮，我早该踩老实你。恕罪恕罪。拐你一次我信，拐你两次猪都不信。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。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。你自是福大命大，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失足淹死事小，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你那九齿钉耙，且借我用用。Thank you.
师兄此番下界倒是去了好久。说人话，这回我又赢了金蝉子。祸乱人心，道果为因。师兄如此执着输赢，可笑可悲。若不能赢，还仗什么因果人心？石猴不过自封齐天，那四庆童儿却敢自立宗庙，自封世尊。亏得你佛心坚忍，勇猛无惧，竟抵住了他的引诱。那些个星君魔将、高僧大能，一个个乱了性情，坏了道心，真是因为放不下心中的偶像。你一路迎霜冒雪，可曾嗅到世人痴心破灭的味道？没人知道他究竟在想什么。雪山大士舍全身求半计，故能证成佛果，不似这般怎能当得鼻祖？天生圣人若不敬天，孤高自傲，任意妄为，那又何来四海升平，三界清净？西天拜佛，山高路险，除了几位徒弟，还有六丁六甲、五方揭谛、四支公曹，一十八位护教伽蓝保守唐僧左右，他们各有神通，你若见到，亦可多加来往。北方有个真武，号荡魔天尊，昔年奉玉帝敕旨，剑发天下妖邪，龟蛇二将乃其左右侍从。可惜如今龟蛇不再能合行，真武徒胜虚名。一纸禁书令，父子反目成仇。他誓不与妖为伍，愤而离家，再也没回去过。如今因旧怨落困牢狱，才又念起故乡。可没了故人，又哪儿有故乡？
哥呀，这么好的差事交了我们，你真是大造化。大个屁，这一路挑到魔间骨头都累折了。你这快些走吧，休要误了我吃酒。我闻到那药婆有些个怪癖，八节四十都要进补，每次进补必要成亲。有次夫人来此贺喜，挑了面宝镜做礼，名为照骨镜。且慢，照骨镜，我记得夫人时常念叨，言语间好生可掬来。哎，你听我说完后话。那妖婆拿镜子一照，就失了神，转身就把镜子扔了。夫人因此生了闷气，便不再亲自做动了。桃姑可没完，老子一路上轿都睡不安。谁在里面？我靠，大胆，不认得客人也敢动。在哪里都没个清净。哪里来的女菩萨？快下来说话。这就走了？还休息？哎，你别信外人笑你叔叔贪色，年纪大了，喜欢些香的艳的，都是。